画面来看到戴资颖在奥运止步，戴爸爸做了最新的回应。是咧，一直咧担心袂走这个代志啊。哎，张斌，你敢有敲电话转来，还是啥通报啊？是安怎？我因阮这已经知影足久了，所以阮都拢知影嘛，所以大家心内拢有数。哎，像伊即摆有带着上岸去比赛，啊，你感觉伊即届比赛你感觉有满意？ 只要伊比赛，我拢真满意啦。无管输甲赢，啊人就是安尼，人世间足侪代志个，嘛无法度按着尽力就好啊。啊，剩个就是安尼。啊，爸，你头先有讲伊其实在刚比利时比赛时阵，迄是进前时阵，伊其实伊比利时个比赛前一天才会走，伊就有够欢喜个，到迄天才会走，伊去，其实拢。 阮离遐拢足艰苦，伊袂敢来行尔，袂走啊。伊到离比利时前一天，伊有法度小可慢慢仔走，互伊已经就已经足欢喜啊。阿爸，阿姨前一天到甲打电话，你参详讲啊，明仔就要甲医生咯，你敢会讲？敢讲个紧张，还是讲阿爸惊卡？因为成绩较悬嘛吼，毕竟甲医生咯拍遮久啊。 伊到甲你讲头啊，也是你嘛建议啥物？拢无啦，伊这逐个拢知影，伊甲比利时拍甲安尼是吼，了，伊这世界级的，这拢足极速的运动啊，因，伊其实伊甲比利时拍了后，伊规身躯拢无爽快，而且啦，无较久无做着强即个强度遮大的训练甲运动啊，哦，啊所以。 阿妈是艰苦，落来医生，着搁随因长庚的团队，着搁随家己，着搁加强啊，看着迄加强，搁加强啊。我即下看着伊的表情啊，因长庚的，还是阿妈讲，因一直都会看，讲看伊，伊拢较久，搁救救命，搁走。对啊，啊。看到戴资颖因为戴伤比赛，虽然在奥运止步了，粉丝们相当心疼。其实戴爸爸也相当的不舍，但因为小戴说不能放弃，还是参加了比赛，但他始终都是家人骄傲。